二三燕 Japan Tommy 叶大先生，我们现在人在马来西亚，然后在百货公司的里面，像这样。今天不是休息，你刚是人很多吗？之前在台湾有拍过一个节目，就是台湾真的安全吗？这样的系列，这个计划是对于我们日本人来说，外国真的很安全吗？调查这样的实验，社会实验吧。所以今天在马来西亚也想要举办这个调查计划。那今天的计划是，如果我们丢掉钱包的话，大家可以帮忙拿起来吗？我们行动开始，时间特别好。星期三周末白天会放马来西亚的影片，白天的影片是十八点，晚上是七点，大家一定要看哦。今天的主题是丢钱包，应该有些人会不小心会丢掉钱包，然后如果很亲切的人拿到然后还给那个本人的话，这个地方是非常的安全，应该可以说这样吧。那是你的钱包，我的妈妈给我，我的生日礼物。然后那个是 postman， 很高级，里面有很多钱，然后回忆是用这个吗？当然不行，那样的话你的妈妈会哭吧。啊，对，所以我们今天准备假的钱包，这个就是我们刚刚在路上随便买的一个钱包，但是我们放一些钱吧，一点点好了。太小吗？应该可以了。OK， 那我们放在钱包里面。这个钱包可爱，古代的那种，但是还是有钱包的感觉。准备好了，店长，准备好了吗？有点紧张。现在的状况是星期二的下午五点，所以人比周末比较少，但是还是很多人。哦，你会烟吗？会。不小心丢掉钱包的人。小心丢掉钱包。好，那我从远远的地方拍你。便当吗？你的后面完全没有人，所以那个钱包很孤单的感觉。然后这样的话，大家也不会觉得，哎，你丢掉了，还给你这样。那你那样的状况的话，没有人会还给你啊，因为大家都以为不是你的东西，有人会随便丢掉。这个不是我们的实验的内容吧？一定要后面的人要看到你刚好丢掉的样子，然后才可以还给你吧，因为大家都会觉得啊，这是你的，加油。你也跟我一样吧，很多人吧，没有人发现吗？小朋友们刚好点点头，我丢的瞬间嘛，有点难呢，这个不好意思，瞬间。瞬间告诉你啊，真的，看，哦，回来了，里面耶，哎呦呦呦，还在。结果百货公司里的话，大家都会提醒我们，哎，你的钱包丢掉喽，这样子，然后非常亲切。我的那个男生的话，笑着跟我说，这是你的，这样子，那种感觉。但是这个是百货公司里面，人也很多，丢掉的人超级明显的。然后如果有人偷的话，那个人也被看到，那种感觉吗？我还不知道的感觉。真的吗？对，已经确定好了吧？证明好了吧？都证明好了。那我们要去哪里呢？有更多人的地方，更热闹、更多、很挤、很挤的那种地方。对，那出发。
比较有当地的感觉。现在真的人越来越多了，我觉得这里有点危险呢，因为人家很多嘛，所以就算偷也没有被发现，所以就可以偷这样子。而且丢钱包是他自己的错。那我们试试看一样的方法。好，那我们先试试看丢钱包的实验开始。俊ちゃん、他回来了，拿到我的钱包的人有点害羞吧？他也不知道我，不知道的人聊天是有点害羞的事情。对我们日本人来说，就算丢了钱包，但是不敢讲，因为他不认识我，我也不认识他，这样子的害羞的心还在的感觉。但是在马来西亚目前啊，就是大家还会跑。然后哎，你的钱包，然后不要忘记笑容嘛，就是要小心哦，这样的。现在我有点感动。最后我也在这里试试看。那你们今天我们聊一下留下来这个钱包，然后大家偷嘛，但是马来西亚人完全没有偷我的钱包。你觉得马来西亚是很安全的？还可以。你留下自己的钱包过？有啊，有吗？那时候你的钱包回来吗？有啊，哦，回来吗？你丢掉的时候怎么回来？就去找回来，回去看看掉的地方。那你如果遇到一样的状况，如果他丢掉钱包，那你会怎么反应呢？找哦，就找我，谢谢谢谢。好，接下来是他。你好你好 ，Hello。我们刚刚调查一下这个钱包，我们在街上丢掉，故意丢下来，然后马来西亚人会有怎么反应？这样的计划，全部的人还给这个钱包，这个是很普通的事情。我觉得是蛮普通的啦，很多人都会还回去，一是给警察或者想办法交去给管理员这些。那你有丢过自己的钱包或是手机之类的吗？我有丢过，但是找不回来。为什么？因为可能丢去的地方真的是没有人捡到吧。那你在哪儿丢掉了？我大多数可能在车上丢掉。放计程车之类的。对。啊，那可惜呢。这边那个附近是比较安全的地方吗？这里还可以算是安全，但是如果去到比较一小路的话，可能会危险一点，因为没有灯。然后人也旁边也人也比较少，应该是看环境吧。但是我们这里 KL 比较多人，所以这里暂时是晚上很多人，所以不会有危险。嗯，很安全的，谢谢你们。好，继续啦。当然，钱包在这里。哦。其实我们准备两个钱包，完全没有关系，超级安全，真的没有人会拿走或是偷走，大家都提醒我们，很亲切的还给我们我们的钱包，厉害的结果呢。但是果然刚刚的访问的女生也说过，这个 KL 是非常大的城市，人也很多，然后就是治安比较好，但是还是小心一点吧，如果没有很多人，然后晚上没有灯这样的地方的话，有可能会发现更危险的事情。这个每一个地方都一样吧，这样的社会实验的话，但是我们证明好了吧，这个 KL 技巧非常的安全。谢谢谢谢 KL 的朋友们。还有差到的是，大家真的没有害羞的感觉，就是啊举动帮忙这样子的概念，这个行为我们日本人的时候真的很开心。还有我们也要学他们的感觉。对呀、啊，要举动帮别人这样子。那今天的白天的影片也结束，谢谢大家。完胜七点见。好喜欢好玩，谢谢很开心。好啊，需要对啊，真的假的？想说敲门敲门，谢谢敲坏你。这个那个那样，这里那里那里哈哈，四如意啊。